哇！天哪，地上好多碎芒果呀！鞋居然还在，我还以为这个天会把我们的鞋吹飞。是的呀，天哪！我都已经做好了提前回去睡觉的准备。全是树杈，外面的风好大呀！好像那是一个芒果砸到我们车上了。我刚才就是被这样声音给吵醒的。刚才车都吹动了。现在几点了4点半。天！车晃了。嗯。这风太大了吧？这吓人的。天呐，这风还是没有停。我们要是在下面更惨，跟着坝子，一点遮挡都没有。可是这个树会不会把我们车刮到呀？没事，会用牙膏抛过来。我早上又是被电醒的，这个风怎么还不停啊？哇塞！我本来想去鱼排的，估计去不成了。我也觉得这在海面上可能不得行哦。那个树枝是这样扫到我的车，要不要把它剪了呢？哇，天哪！哇，看看这地上的芒果，天哪！大家能看到吗？这儿有些小细纹，然后上面我不够高，只能拍成这样了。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到，上面也有一点小细纹。幸好我们昨天还挪车了，要是不挪车的话，我估计刮的会更狠。昨天晚上1点半挪的车，把抓说那个东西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，说拿那个牙膏稍微抛光一下就行了。本来我们开始有考虑过要不要把这个树枝这里给剪短一点，但是想想树枝又何其无辜，它本来是在这儿好好的，因为我们车停这儿就把人家剪了，还是算了吧。还有个方案，那就是这边巷子下面还有一个停车场。这边的好处就是，这边还有个房车嘞。这边的好处就是在这儿停不会被树枝干扰，但是那边的那个围墙，小胖，你说那个围墙这个风这么大，它有没有可能给吹起来往这边砸到这些车呀？不会，它就这样就已经是它的最大程度了吧？水电倒是可以从上面的房子就直接接下来，但是排水是个问题啊，所以我要去跟花爪商量一下，我们究竟要不要挪车。我们商量了一下，然后决定把这个下面芒果扫一下，然后把车还是挪下去，停到一个比较平的地方也会好一点。现在就是我们稍微有点斜，然后车里会有一点积水，然后容易长蚊虫。综合考虑还是决定要挪车。到了下午风小一点了，然后犀牛开始打扫院子，把院子里掉的那些都扫掉了，还是一个干净的小院子。希望今天晚上不要风这么大。今天就是劳动和写作业的一天。等一下我们要回去写今年的年终总结，还是四喜舒服呀。好了，我们已经从那边斜坡那里经过艰难的倒车，现在变成这样子了。待会儿我们要从那边再擦着车顶再出去，倒抽一口凉气吧。
现在是小胖在开车，然后爪爪在帮他护航。溪流把那个干干送过去，通力合作呀！哎，小心慢一点啊！哎，好嘞，再慢一点蹭过去啊！哎，今天太阳还是很不错的，好舒服啊！看那边就是海，哇，漂不漂亮？哦，围墙被吹倒了，难怪这片视野变好看了。哇塞，哇塞，天啦，可怜的车子，哎呦喂啊！哎，乖乖，你是怎么回事？我们只是路过，你为什么要对自己这么不客气嘞？啊？这一路上是危机重重啊！小心！艰难的挪车之旅，受得了的，比如那个送海水的很高的时候。哇塞，非常艰难，这条路。房车啊，还是不要买太高的，我觉得我们这个已经，那些3米多的该咋整啊？嗯。哇，搞了一身汗出来，快跟上去！这边很平很平，啊，天好漂亮啊，海也好漂亮啊，会吗？不会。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车现在停在哪儿。我们现在和其他的车不一样，我们是横着停的。因为现在是淡季，几乎没有人，所以可以随便停。然后对面呢是在修的海堤，昨天把围墙都吹倒了，这个风真的很大。然后我觉得呢，如果我们的房车要长期停放的话，还是要选择一个比较平一点的地方，这样子人在上面走不会有眩晕感，然后那个洗手间也不会存在积水的一个问题。现在我们之前洗手间有积水的问题，然后因为天气比较热，还会有一些蚊虫什么的，这样挺不好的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停过来了。这边很平。好，那今天这集就到这里啊。今天的风真是非常大，可能会吹到元旦节的1月1号。我们就要在大风中度过新年了。大家拜拜哦。